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Cindy。今天我要来看到的部分是第十二课的语法，结果补语 （resultative complement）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结果补语是哪一个部分？就是下面我框起来这个地方。它前面通常会有一个动词，后面接的形容词或者是动词，就是我们所称的结果补语。那结果补语的作用通常是什么？它通常是用来表达动作的结果，就是 the result of the action。所以 result 就是结果的意思，所以 action 就是动作的意思。好，下面我们就来详细介绍一下结果补语。首先，句型的话，刚前面提过的，它通常会有一个动词 verb 后面会加上形容词或者是动词 adjective。或者是 verb，那它的作用是什么？是用来表示 show the final result，用来表示最后的结果，或者是 current state after an action，或者是现在的状态，什么样的状态？在动作之后的现在状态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。首先，我们看到第一个结果补语是学会。好，什么是学？学是 study 或者是 learn。learn，那会是什么？会就是 I learn or I study something and I get it, I learn it。所以就像这张图，我学了，然后我已经把它学起来了，我学会了。好，这是我们第一个结果补语，学会的会。下面来看一下第二个结果补语，听懂，听懂，听是 listen，懂是 understand，所以就是我 listen to something and understand it。我不仅仅是听，我不但听，而且我懂了，所以它其实是结合了我们之前谈过的一个句子。不但，我们之前谈过这个语法，大家还记得吗？Not only but also，不但怎么样，而且。怎么样？所以我不但听，而且我还听懂了，而且我还懂了。好，这是我们第二个结果补语，懂，所以听懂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第三个，写完，写完，写是 write，那完就是 finish，所以我 write something and finish it。好，这是我们第三个结果补语。第四个，说错，说错，错是 wrong，所以说错就是 say something。And say it wrong，你说错，所以通常说错的表情，说错表情会有这样的表情。好，下面第五个，看清楚，看清楚。好，清楚是我们的 clearly，所以什么是看清楚？See something and see it clearly，所以就像是我看了这个东西很仔细，很清楚，我想把它看清楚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结果补语它后面加了一个了字，是什么意思？好，他说 If the result indicated by the complement is reached，所以通常是表示这个事情已经完成了。Adding the at the end to confirm such a result，所以它是用来确认这件事情这个结果已经完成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例子，做完了。做是 do 嘛，那完就是 finish，所以做完这件事我已经完成了，所以 worked on something and finished it。第二个例子，洗干净了，干净是我们的 clean 嘛，所以就是我们的形容词，好，洗就是我们的动词，所以干净就是我们的结果补语，所以洗是 washed，干净是 clean，所以就是 washed something and cleaned it up，叫洗干净了。把这个东西洗干净了，所以这个东西目前的状态是什么？是干净了，是干净了。好，第三个，昏倒，昏倒，昏倒了，feel dizzy，feel dizzy 是感觉到头昏、头晕，那倒就是 fell down，fell down，所以昏倒了是 feel dizzy and fell down。OK，这是我们结果补语后面加了的例子。
下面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我要否定结果不予，我应该是前面放没有，或者是我省略有，直接放没。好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是什么 negative form， 所以它是否定的句型，它是 without such result， 没有这样的结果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句子，电话没打通，或是电话没有打通。好，电话是我们的 phone 嘛？好，打通打是 call， 通是 get it through， 所以什么是电话没有打通？ Made a phone call, but the phone call didn't get it through. Or a phone call didn't get through. 好，就是电话没有打通。所以这句话的结果不予应该是在哪里？在这个通这个字，这是我们的结果不予。所以你看，他把没有或是没放在动词的前面。第二个例子，没有吃完或是没吃完。同样的，没有或是没就是 not， 所以吃是 eat， 完是 finish， 所以什么是没有吃完或是没吃完？ eat but didn't finish it， 就像桌上一样，还有剩下一些食物没有吃完。好，第三个例子，没有看仔细，没看仔细。好，在这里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前面有谈到一个句子是看清楚嘛。那看清楚其实就是等于看仔细，所以就是 see clearly。 好，所以看是我们的 see， 仔细是 clear 或是 clearly， 所以没有看仔细就是 I saw it but I didn't saw it clearly， I didn't see it clearly， 就是没有看仔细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另外的话，课本还提到另外一个字当作结果补语，它用好，所以通常是什么动词加上好这个字，然后好这个字就是我们的结果不予 resultative complements。 那通常这个文法是用来表达什么？它通常是用来表达这个结果不予加了好，它后面还会再加一个句子，那这个句子是用来 start the next action or event。 所以我加了结果不予这个句子，好，我用好来做结果补语，后面的这个句子是为了要来表达下一个动作或是下一个事件。就像我们这个例句，功课做好了，可以睡觉了，所以应该是功课 homework 做是 done， 好就是做是 do， 或是好就是 done， 所以功课做好了，因为功课做好了，我才可以有后面这件事情。什么事情可以睡觉了？所以可以睡觉应该是 next action after my homework is done。所以大家可以理解做好了的好，它用来带出后面的这个句子，可以睡觉了，睡觉就 sleep。就是我们如果用好这个字来当做结果补语的话，它的作用是什么？下面来看一下结果补语出现在课文的例句。好，他说，有小白菜吗？大家还记得白菜是这课的单字，所以有是 have， 小白菜就是我们的 baby bok choy， 就是我们的 baby cabbage。 那通常用吗是代表什么问句嘛，所以吗后面是用你会回答 yes 或者是 no。 那吗跟哪一个字不同？就是跟呢，大家还记得吗？那是我们的 WH 问句。好，那下面回答他说，对不起，对不起是 sorry， 小白菜刚卖完。好，刚是 just， 这边的卖完的完就是我们的结果不予，卖是 sell 或 sold， 卖完完就是 finish， 所以什么是卖完？就是 sold it 或 sold them out。好，这是我们这一课的结果补语。以上是我们结果补语的讲解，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